主料：鸡肉400克，洋葱50克，马蹄100克，泰式辣酱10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干贝素、糖、鱼露、香茅、生粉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鸡肉、洋葱、马蹄分别剁碎，加盐、干贝素、糖和鱼露拌匀。准备香茅几根，去叶去外层皮，泡在清水中。香茅一头沾上生粉，把鸡肉馅分成几小份。鸡肉馅沾在香茅上，平底锅放少许油，用小火慢煎至熟，装盘即可。烹饪技巧：泰式只是因为蘸料是自制泰式辣酱，做出来的成品与越南甘蔗虾有着异曲同工之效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